根据统计，2016年到美国留学的中国学生人数增长了21%，超过30多万人，而且呢，数字还在逐年攀升当中。为了奖励这一些成绩优异的学生，中国政府特别每年颁发优秀自费留学生的奖学金。南加州地区今年就有23位学生获奖。中国驻洛杉矶总领馆的大厅内格外热闹，23位获奖学生一一上台领奖并合影，这就是每年洛杉矶领区颁发国家奖学金的盛况。活动从成绩优异的学生中评选出谁在未来能善用所学，更好地服务社会。这个奖项不仅仅是一次物质的一次奖励，更是一次鞭策，一次期待。正如他们刚才所讲的，这只是一个新的起点，肯定。只是过去的成绩，我们希望在今后的学中间能创造一个新的优异的成绩。不止获奖学生感到无上荣耀，来自加州大学圣塔芭芭拉分校的高松作为学生代表，他在致辞时表示，学习专业是地理信息系统，看到中美两国在这个领域上的差距，因而下定决心毕业后回国贡献。在博士毕业之后就会进入高校从事这样教学和科研工作，还在我的专业地理信息系统这个领域，因为我看到了从国内到美国，看到这样的一个就是中美之间的一点点滴的差距，然后同时站在这样的一个中美教育的一个平台，我就更加知道希望是把自己的这个所学然后学以致用，同时能够教育到下一代。不止颁发国家奖学金，活动还抛砖引玉，吸引多家企业参与，包括国泰银行为6位学生颁发奖学金，以及晨光基金会为4位学生颁奖，鼓励他们积极学习。东森新闻彭迪、孟子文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。